我们分手吧。就是因为他跟我分的手吗？你再怎么折腾都是没用的。明天呢，带你出去玩。是我们三个人一起吗？一起。我的感情凭什么你们来管啊？照顾好你自己吧。你为什么要撮合我女儿跟你同学在一起？你应该教育的是你的宝贝女儿才对。这巴掌是听我侄儿打的。不应该把这个禽兽介绍给润。你离开陈润，不要再跟他有任何纠缠。还嫌害得我们家不够乱吗？你跟他在一起没有任何好处，我得不得到好处，凭什么让你来管？你们这些人怎么老是这样？自己的感情一团糟，还要费心别人的。这个孩子跟你是什么关系？我真的就是一时糊涂。我终于知道你陈大志到底在外面干了些什么事。我打算带他到城里去念书，我只是想让东东跟大志生活在一起，这是我欠孩子的。太让我失望，我永远不想再见到你。以后不要再跟那个林海来往，你就当没我这个女儿好了。还嫌害得我们家不够乱吗？我现在干什么跟谁在一块儿，没资格来事。你和林海在一块儿，是不是为了跟你妈赌气啊？在她生命当中，你是最重要的。妈，对不起。不管你们能不能复婚，我都希望你们跟着自己的内心走。爸爸，谁让你这么叫的？他叫你一声爸爸，哪儿错了？我就算离婚了，也不可能和你结婚。只有自己的亲人，才是最心疼你的。从来没想过要和你爸妈分开。爸，爸，我把妈带来了。太让我失望了。我永远不想再见到你，奶奶。你把孩子带上，赶紧走。我是作为陈大志前妻的身份来送王伟兰女士最后一程。这是校长临终前让我交给你的。啊，安息吧。虽然我和你爸离婚了，但是我们会一如既往的爱你。怎么站着呢？随便坐，别客气啊。好，谢谢。你看我这地方啊，又脏又乱的，让你见笑了。要不这样，咱们呢还是去办公室谈吧。就这儿挺好的。陈校长，你觉得我女儿涵涵怎么样啊？涵涵这丫头呢，勤奋聪明，我相信她坚持的话会有收获的。能得到你的肯定我就放心了。对了，陈校长，我突然到你这儿来，是不是很冒昧？会不会打扰你啊？不打扰，不打扰。当时我这个地方啊，乱七八糟的，让你见笑了。不错了，我跟你说，我前夫那会儿才叫一个懒。以前我出差，不管是十天还是半个月，他吃的碗盆子全部给我放盘里，我回来一看呢，全都长霉了，气得我连跟他吵架的心情都没有。所以说，你这儿够整洁的，是吧？不过，陈校长，我觉得你这儿需要一个女人。你工作这么辛苦，哪还有精力操持家务呢？我知道你是单身，我十分理解单身的难处。累了、病了也没个人问候，像我还咬着牙照顾自己的孩子，所以说特别想找一个可靠的肩膀靠一靠，尤其是像陈校长你这样成熟稳重的男人。不是那个，看我这个地方啊，确实太小了，还热。这样，咱们还是去办公室。不热不热，陈校长，你看我们家涵涵这么乖巧听话，又特别讨你喜欢，
我自认为自己也是上的厅堂下的厨房的女人，所以说我们俩要是能走在一起的话，我保证家里面的大小事情一点都不会让你操心。阿达，哎，豆豆，来，快过来，快过来。别人家的事儿，你操什么心啊？这是我跟陈校长的事情，不关你的事。大志，刚才我在办公室门口看到围了很多学生的家长，你赶快过去看看吧。哎呦，那我先去了。哎，陈校长，你不是有助理吗？这些鸡毛蒜皮的事情让助理去处理。你工作这么辛苦，待会儿还要上课呢。你，我怎么了？我不像有些人一点都不知道体贴人。等等，把你东西拿上，咱们上课了。啊，陈校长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妈妈，东东，今天成绩怎么样啊？爸爸声很大，太棒了！但是咱们不能骄傲啊，要再接再厉，好吧？对了，大志，今天咱们一块吃饭吧。东东。你最喜欢吃的来了，多吃点啊！来，大志，这孩子长大了，成天问我为什么不跟爸爸住在一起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说。你看，你现在都已经离婚了，不如搬过来。跟我们一起住吧。我习惯了一个人住。东东，对不起啊，爸爸平时工作挺忙的。东东的户口还在县里，我想把他迁出来跟着你，这样可以省去一笔赞助费。不如咱们结婚。你别换着花样的让我跟你结婚，行不行？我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看着你把东东带这么大，我觉得我欠你的，所以我平心静气地陪你们吃顿饭。我对你们好是因为我愧疚。我希望你能够听懂。我知道，你现在心里还忘不了他。可是我会等，我有足够的耐心，等你慢慢地接受我。爸，姐，谁是你姐？闺女。爸，你有没有办画廊的朋友啊？我想办个个人画展。办画展啊？哎，我还真没有办画廊的朋友。你妈那边呢？她也没有。那你别着急，我再帮你想想办法啊。嗯。大志，我倒是有一个大学同学叫林海，他是开画廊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帮上瑞瑞。是吗？那你帮我介绍介绍。嗯。哎，我说你怎么就那么傻呀？啊，咱们在家不是说的好好的吗？啊，让你把那个财产重新分割，是陈大志他有错在先的，你干嘛分他那么多钱呢？当初谈条件的时候，那就是这么说的。你现在让我突然反悔，我做不出来。哎，真是。死要面子活受罪。再怎么说，他也是瑞瑞的亲爸爸。要是他真的过得不好的话，那瑞瑞他能开心吗？哎，那个男人都把你欺负成这个样子了，你还帮他说话？你要搞清楚，他现在办了一个培训学校，这搞得风风火火的，这能挣不少钱呢。这说不定人家压根就没看上你那点钱，这不稀罕。那
稀不稀罕是他的事情。哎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啊你？你要搞清楚，你现在和陈大志他不是一家人。你不为你自己想想，你要为瑞瑞想想。这笔钱够瑞瑞少奋斗好多年的。靠父母有什么本事啊？咱们家瑞瑞靠他自己的本事挣钱。你，这爹也不管，这娘也不管，我这个当舅妈的，我瞎操心。谁呀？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哎呀，太沉了。怎么样，好看吗？昨晚上摘的，我觉得好看的，就给你们送过来，免得人家说你家花园变成菜园了。哎，哎，刚才我听你和周老师在争论什么？嗨，别提了，我那个傻妹妹呀，她就是个缺心眼的。咱们之前在家说的好好的，那陈大志是过错方，是他有错在先，他就应该净身出户。这咱们不能处处都吃亏，你说是吧？可人家呢，就偏不听。你说气不气人？周老师他真的离婚了？可不是吗？把这儿都扯了，不然我生那么大气干嘛？别生气，别生气。我去给你做饭去。哎，哎，我跟你说，今天呢，你就只管动嘴，其他你什么都别做。来，哎，对了，这西红柿洗了没有？这是洗了。洗了，就黄瓜呢？也洗了。黄瓜也洗了，你看这碗没有洗，我还洗碗。去休息，休息，休息啊！你去休息，什么都别管，其他的就我来做啊。哎，你别动，别动！小木加热脚，你出去，我来收拾，我来收拾。去，休息，我来收拾。来，小梁，你们这么多好吃的，这里就不知道了。周老师在家里办了补习班，有好几个孩子嘞。哎，小梁。我妹妹的孩子也想补习，你给周老师说说，到时候给打个折。这左邻右舍的不好吧？这事儿你做不了主，你回家问问你妹妹再说啊。哎，不用问，不用问，我说了算。你？啊，这个补习班是我办的，当我说了算呢？你办的？你一个下岗工人，能有这本事儿？哎，那下岗工人怎么了？你看不起下岗工人呐？那你看不起下岗工人，你不要来补啊！你，这什么人呢？这是，看你能有补多久，到时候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校长，你找我有事啊？周老师，也是教研组组长，我一直非常重视你，可是你怎么能干这种事儿啊？什么事啊？人家把检举信都递到我这儿了，周老师，你别告诉我有人诬陷你，教委学校，一是三令五申的禁止给学生补课，可你偏偏不听，居然办起补习班，让人家告到教委去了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呢？校长，对不起。好了好了，别说了，回去等候处理吧。陈帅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啊，你的室友小优告诉我的。最近怎么回事啊？老不接我电话。我最近忙着办画展呢。你还真办起来了？谁给找的画廊啊？在哪儿啊？什么时候啊？要不我带几个朋友去给您捧捧场。你问题怎么这么多？怎么了，瑞瑞？最近对我老是忽冷忽热的。我的大小姐，是不是我哪又惹到你了？
我最近是真的很忙。你也别整天游手好闲的，毕业之后该干嘛想清楚了吗？做点有意义的事吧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瑞瑞，我陪你去吧。你烦不烦？回去吧。我。长时间呢，又下岗。哎，我说你这人话怎么那么多呢？啊，瑞红，别管他，没事，你沙发上休息会儿啊，看会电视，我们弄就行啊。去吧。妹妹，妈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挺好的。我觉得吧，这个补习班呢，他不办也好，你省得把自己啊弄得太累了。我们家魏侯弄事儿，不需要您假惺惺的来关心。还说呢，要不是因为你们俩，我妈也不至于办补习班被处分了。哎，哎，你这孩子，你怎么说话的呀？你这样说可不中听啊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妈今天搞成这个样子，是我和你舅舅造成的？明明罪魁祸首是你爸妈！行了行了，你晚上吃火药了，还嫌家里不够乱呢？这事情做了一大堆，还要被埋怨。干活去，干活去。谁呀？朱老师，朱老师，真是太不好意思。你看，我已经啊联系了学生的家长，同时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就此打住，你不出现还好，你一出现呢，这个事情呢就越来越糟。我说你这人怎么说话的呀？啊！我周老师，我跟你说，李大哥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多大点事儿啊？又生气了？啊，只有你妹妹的事才是事，你把人家放心里边。人家还不是把您当外人看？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哎，这魏红对咱们怎么样？你心里可有数啊？跟一个小孩，你生什么气呀？他还是个孩子呀，他都谈恋爱了，都被你们给惯的，没大没小。去哪儿啊？我给你透透气。哎，对了，你吃饭了吗？如果没有吃饭的话，我叫我嫂子去给你弄一点。哎，别，不用麻烦了，我在阳台上摘几根菜，下碗面条吃就行了。那行啊！我说魏红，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和瑞瑞来这么长时间，你不管不问的，这个人一来，你就嘘寒问暖，他是你什么人？你管得着吗你？魏红，你还吃点吧？我不吃了，你吃吧。让，爱吃。他什么意思啊？真把这儿当自己家？行了，你走吧，我的事情不用你操心。那我走了。小男朋友，这看上去年纪比我们还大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们俩的关系绝对不一般。
嗨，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说明瑞瑞啊找了有钱的男朋友。呀，你吃你的面去！那怎么行呢？我给他打电话。看清楚，这都能看错呀？怎么样，接没有？没接。那车上那么安静，他绝对是故意的。瑞瑞，来，我给你拍张照啊。不是，瑞瑞，你笑一个呗。没事没事，你不笑也挺好看的。那就准备好了，3、2、1，我们分手吧。瑞瑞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说，我们分手吧。瑞瑞，为什么呀？我是不是哪里做错了，惹你生气了？你说我改行吗？我求求你别跟我分手。你哪儿都没有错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你家里边最近太多的烦心事让你心烦？你放心，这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我是认真的。为什么呀？你能告诉我为什么吗？我们不合适。瑞瑞，他是谁？你怎么来了？瞧那小子呀，没有。上次那个画展办得不错，我的一些好朋友对你的画很感兴趣，有的画都买下来了。虽说价格不高，但刚刚起步嘛，慢慢来，一切会好的。真的有人愿意买我的画？太好了！陈乱，妈。你在干什么呀？哎，过来！我是在跟你说，走。豆豆，哎，不错嘛啊！这钢琴没学多久，就拿了学校组织的钢琴比赛第一名。
不错啊。这样，爸爸奖励奖励你，明天呢带你出去玩。是我们三个人一起吗？一起。太好了。董总，你一会儿吃完饭就去把所有的作业给做了啊，明天爸爸妈妈带你玩个够。我吃饱了，妈妈，我现在就去做作业。这孩子，成天都吵着要我们三个一起出去玩呢。大志，再喝点。哎，别别，我不喝了，差不多了。没事儿，今天高兴，来，我陪你。大志，今天时间也不早了，要不就在这儿住吧。明天，咱们可以一起出发。不了，我还是要回去。就算为东东留下来吗？这样吧，我等东东睡着了，我再走。怎么想的呀？那个男的明显是想占你便宜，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你们到底怎么认识的呀？你和他，你和他到底发展到哪一步了？你倒是说话呀！哎呀，你们就别一直在我耳朵边念叨了，行不行？我不是三岁小孩了，我自有分寸。分寸？你的分寸是什么？你说说看啊！你不要这么咄咄逼人的好不好？我的感情凭什么你们来管？照顾好你自己吧。哎哎哎！小魏红，怎么打孩子啊你啊？你怎么跟我说话啊？行了行了，我管不了你们是吧？打孩子有什么用？你生那么大气干嘛呀你？哥，魏红，爸，妈打我。怎么了闺女？没事啊，不哭啊。不是魏红，有什么事儿啊？啊？你怎么动手打他呢？我就是要打醒他，你自己问问看他交了一个什么样的男人。什么男人不能打孩子？丫头没事，给爸说到底怎么回事。妈妈，哎，妈妈，我的作业做完了。真乖。爸爸呢？爸爸有事出去了。妈妈，明天我们能一起去游乐园吗？爸爸答应过我的。好。你先去洗澡，妈妈给爸爸打个电话。说那个男人就是陈风英的同学。陈风英的同学？陈风英为什么要给瑞瑞介绍他同学啊？瑞瑞来找过我，说他想办画展，问我有没有熟人或者朋友。当时陈风英就在，他说他有个同学啊，就是开画廊的。我当时没往多处想，就让他问问，可是我也没想到。我说你脑子有毛病啊！你干嘛找他帮忙去？他能有那么好心帮咱们家瑞瑞吗？你现在明白了啊？人家指不定背地里使了什么坏呢。我不是也没想到，这事情会发展到这个地步。这也太过分了！其他什么事情我都能忍，
这件事情我绝对不能忍，我必须要去找他，问清楚。球球很快就睡着了，怪兽也睡着了，怪兽现在一点也不饿了，也不再觉得。巴掌是听我侄儿来打的，这个狠毒的女人啊，你心肠怎么那么黑呀、啊？你破坏了他的家庭，你现在又来害他的女儿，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是不是我报警？就是来收拾你呀！嫂子，你先放手。嫂子，陈凤仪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呢？你为什么要撮合我女儿跟你同学在一起？你到底说什么呀？你假装不知道是吧？你串通好你那个开画廊的同学，让他去追我女儿，把他骗到手。你也是做母亲的人，你怎么能做这么伤天害理的事情呢？你说的是林海，你费了很多心思吧？你到底要把我们家捣腾成什么样子，你才安心呢？够了，别再瞎说了。当初我也是好心介绍，陈大志他也没有反对啊。再说，陈瑞他靠我同学也获得不小的成绩，你没有一句感谢的话，他们现在发展成这样，关我什么事啊？你应该教育的是你的宝贝女儿才对。哎，你不要以为我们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你表面上当好人，你背地里连什么你都算计好了。陈凤仪，我告诉你，感情的事情我可以让。可谁要是敢欺负到我女儿头上，我一定不会放过她。你最好去转告你那个同学，让他离我女儿远一点，别再缠着她。否则你和他，我都不会客气。看见没有？这就是你的下场。丫头，和爸聊会儿。还疼不疼啊？其实你妈妈呢是着急了，在处理方法上呢有些过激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其实我也想不明白，你为什么会去找一个年纪这么大的男人？你之前不是有一个男朋友吗？菲菲她对我是很好，跟她在一起我也的确很开心。但是自从你跟妈妈闹离婚，发生了这么多事儿之后，我就算是看清楚了，爱情根本就不可靠。我不想重蹈你们的覆辙。现在在我看来，男人只不过是拿来利用的。怎么会这么想呢？你不能这么想。我为什么不能这么想？这也是你们让我看到的。我和你妈之间的事情呢，你现在还理解不了。但是你要记住，无论我们离不离婚，你始终是我们的女儿，我们都爱你。我们都不想因为我们之间的事情会影响到你。你们不想，可是已经影响到了。哎，我有我自己的想法。是，林海是比我大很多，但是我也没说非他不嫁。丫头，在这个观点上你绝对是错误的，你不能这么下去啊。那就像我跟你和妈妈说，我不想让你们离婚一样，走到现在这一步，谁都回不了头了。好了吧，我累了，想睡了。行，那你早点休息。
我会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去争取复婚。别跟我提他，行吗？我和丫头聊了一会儿。啊，时间不早了，你赶紧回去吧。我今天晚上能不能在客厅将就一宿？去游乐场吧，你昨天答应我的。豆豆，进屋去，我有事情和你妈妈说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我说让你进屋。大志，豆豆，乖，你先回房间去换衣服啊。大志，你怎么了？你对孩子大吼大叫的干嘛呀？陈光云，我问你。你都干些什么好事？你们都怎么了？当初你也没有反对呀。我好心找关系给瑞瑞办画展，现在你们一个个都来责怪我，我到底哪儿错了？你错就错在不应该把这个禽兽介绍给瑞瑞。你是他的老同学，他的为人你会不知道？我根本就没有多想，我也没想到他们会发展成这样。昨天周玉红他们。二话不说，见面就给我一耳光。你可以去问问陈瑞，我有逼着他跟李海在一起吗？明明是他自己不知分寸，跟他搞在一起，你不是？怎么，连你也想打我？大志，大志，大志。你的小女朋友今天没来，开什么玩笑，什么小女朋友？得了吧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德行，就喜欢老牛吃嫩草，打着艺术家的旗帜骗了多少无知少女啊。你怎么今天这话里有话啊？啊，我怎么听着你嫉妒啊？什么时候叫叫兄弟几张？瞧瞧你。你怎么了，李哥？今天兄弟还有点事儿，先离开一步，改天请你喝酒，好吧？好好好好。李海，你把我给害惨了！你怎么跟个泼妇一样？你跟陈瑞什么关系？我只是让你帮他，没有让你跟他。真没想到，你还是本性难移啊！其他人我就不管了，可陈瑞怎么说也是我侄女儿，你也不看看你什么岁数。你还算是人吗你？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他不愿意的话，我能怎么样？你别忘了，你是有老婆的人。虽说我们两个是同学，我的私事儿也不用你管那么多。你还是不是人呢你？你知道我不要脸，你还把他介绍给我。哎呀，我知道。她是你情敌的女儿，
你敢说你没有报复他的心理？啊，你应该感谢我呀！你还跟我说这些，有意思吗？你胡扯，根本就没有这样想过。我看你呀，就是这么想的。我不想跟你废话了，我今天来的目的，就是让你离开陈瑞，不要再跟他有任何纠缠。你，陈凤英，还心害得我们家不够乱吗？你走吧。我跟他的事儿，轮不着你来管。你给我滚！陈瑞，你什么态度？我好歹也是你的长辈，你居然这样跟我说话！长辈？什么长辈？后妈妈。貌似你还没这个资格。今天来，是因为你的父母反对这事儿。他是一个有家室的人，你跟他在一起没有任何好处的。够了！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忍无可忍了。你凭什么来教育我？你不也就是靠着给我爸生了个儿子，逼着我妈跟他离婚的吗？我得不得到好处，凭什么让你来管？倒是你，为了一个男人，浪费了大把的青春。虽然他们现在离婚了，你也一点好处也没捞着，还是一样无名无份的。我没你那么傻，我知道自己想要的和该做的。你怎么没话说了？都被我说中了吧？你们这些人怎么老是这样，自己的感情一团糟还要费心别人的？哎，这你说什么呢？我就要说，你别闹，不清楚吗？你闹什么呀？你闹什么闹？你说什么？我闹啥呀？你走啊！关机了，你妈打来的。我就完全不能理解，他们这么自私，这么不为我考虑，非得离婚。那既然这样，我现在干什么，跟谁在一块儿，也不需要他们来管，他们也没资格来干涉。这个孩子跟你是什么关系？我真的就是一时糊涂。我终于知道你陈大志到底在外面干了些什么事。我打算带他到城里去念书，我只是想让东东跟大志生活在一起，这是我欠孩子的。太让我失望了，我永远不想再见到你。以后不要再跟那个林海来往，你就当没我这个女儿好了。还嫌害得我们家不够乱吗？我现在干什么，跟谁在一块儿，他们有资格来干涉。你和林海在一块儿，是不是为了跟你妈赌气？在她生命当中，你是最重要的。妈，对不起。不管你们能不能复婚，我都希望你们能跟着自己的内心走。我跟你说了吗，我这个地方就不要老往这儿走。陈瑞，有个叫陈瑞的，他在林海那儿办过画展，我要他的家庭住址。我是林海的老婆，不是陈凤英告诉我，我还真的就一直被蒙在鼓里了。你走吧，我不想见他。以后不要再跟那个林海来往，你就当没我这个女儿好了。但是东东在吗？你把东东接过来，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啊？你让那个男人的老婆去找魏红，不是也没跟我说一声？你凭什么剥夺我跟孩子在一起的权利？我女儿跟你老公认识，是他在中间牵线搭桥，以后不要在我们中间耍什么花招。陈凤英，我们的同学情分，我看就到这儿。你们为什么都那么自私？我恨你们！哎，站住！站住！你妈做一切都是为了你好。